众白沙屯妈祖大叫回銮。庙内被挤爆，现场人贴人。苗栗县长徐耀昌亲自迎接，庙方人员将妈祖神像小心翼翼请回安座。但就在事隔5小时后，徐耀昌在脸书 po 文。因司机确诊，徐耀昌出现轻微咳嗽症状，快筛阴性，但到医院检查阳性确诊。自己防护做好就好啊。就3天就有做快筛，每3天做1次，然后消毒，出门戴好口罩，不离身。白沙屯妈祖回銮沿途，信徒不畏大雨，穿雨衣随行，但难保其中会不会有阳性确诊者。没想到其中之一就是县长徐耀昌。当时他站在大殿前，除了媒体记者之外，一旁满满志工及庙方人员，同场还有议员及立委陈崇明。而当天，其实他还参加康复巴士捐赠记者会。记者会上，他还一度喉咙不舒服。县长确诊消息传开后，也引发地方不小震撼。3新闻杨金盘苗栗报道。